这期讲讲搁置很久的修改短剧系列吧，实用性更强一点。顺序还是先看剧本大概讲了什么故事，然后看我拿到的要修改的版本中的问题，当然肯定也有优点，看的过程中我都会说。再对比我修改之后的版本，我会从多个方面细说，包括整体的解读剧本，对内容的冲突的取舍，镜头取舍的思路，还有剪辑点的选择都会提到。咱们来看剧本。我是个机器人，又不是傻子。2场戏，内景，一个纸盒箱子里钻出来一个女孩，说我不是人。男的说啊。女的开始脱衣服，男的说你干啥干啥。女的说我让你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然后彻底脱下衣服，男的捂上眼睛。女的胸口全是机械，男的看呆了。女的说你购买了我，我能为主人做更多事情。第2场外景，男的要测试女的性能，让她打开密码箱取东西，然后女的大喊一声直接给砸了，把里面的东西掏出来，原来是个鸡蛋。然后男的对这个女的做法很惊奇，觉得不可思议，然后并要求下一个题目是在10秒钟之内把这个蛋壳剥开，不能用什么道具，蛋壳不能丢。结果这女的就把蛋壳砸开了，用脑袋，然后把鸡蛋壳也都吃了。男的说太厉害了吧，那你把蛋也吃了。女的说你确定？然后男的疑惑了一下，女的把男的逼到了座位上，说要吃蛋，然后接着说我的内部消化系统啥啥啥的，然后说还有其他的服务要不要体验一下没了。然后咱们分别看一下第1版和我修改的那版，看的过程中了解一下讲了什么故事，然后粗略的留意一下2个版本的感受就行，因为看完之后我们会逐场的讲。不是你干嘛呀？我不是那种人，我是想让你们知道我是个机器人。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好，现在开始，我要测试你的性能。好的，主人。你要解开这个箱子上的密码锁，从箱子里面拿出东西。给你3分钟的时间，每超过1秒扣1分，等分全部扣完之后，我去，机器人怎么可能拥有这种简单粗暴的办法？太不可思议了！哎，那我再给你出一道题啊，你要在10秒钟之内剥开这个蛋壳，期间不能用任何的道具，鸡蛋壳也不能乱丢。哇，还能吃东西啊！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！哎，你把蛋也吃了我看看。主人，你确定吗？我确定啊。你干嘛？那你走过来干嘛？我的内部消化系统需要走2步才能启动，然后把蛋壳粉碎成粉末状，这样更容易收纳。我的妈呀！对了，主人，这么热的天，吃太多东西会引起身体过热的。还有其他，你干嘛呀？我不是那种人，我不是人，
我是想让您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好，现在开始，我要测试你的性能。好的，主人。你要解开这个箱子上的密码锁，从箱子里面拿出东西。给你3分钟的时间，每超过1秒扣1分的分权。答案是鸡蛋，主人。我去，机器人怎么可能拥有这种简单粗暴的办法？太不可思议了！哎，那我再给你出一道题啊，你要在10秒钟之内剥开这个蛋壳，期间不能用任何的道具，鸡蛋壳也不能乱丢。哇，还能吃东西啊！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！哎，你把蛋也吃了，我看看。你确定？我确定啊。你干嘛？吃蛋啊！因为很多短视频的剧本比较像流水账，大多数都是这样的一个格式，然后拍的时候也一句一句的拍，没有过场，连空镜都觉得是浪费时间。我们就要在有限的素材让剧情尽量完整，尽可能的突出需要强调的点。现在咱们从头拉第一版。男的打开纸箱钻出来个美女，这儿他多次用了重复的动作，动作衔接不对，可能剪着剪着就忽略了这个问题。不知道在你们身上有没有发生过？其实我们在电影里也见过重复剪辑，但是是在突出某个时刻的时候用的。而抖音短剧很少剪辑师会这么理解情绪，所以我主观的认为这个操作是 bug， 不是突出某个点而故意采用的重复剪辑的方法。再看一遍，其实前面这种重复剪辑也能解释，但是这一下明显就是失误了。画幅没放大。不是你干嘛呀？我不是那种人。这儿快推太快了。不是你干嘛呀？我不是那种人。我明白他是想强调男的这个手势，但是音乐和音效、台词都没有铺垫，这个快推就是没有意义的，而且还可能是一个干扰。我不是那种人。我是想让您知道。这句话他拆成了2个镜头，这种意识是对的，但是主次反了。我认为机器人后半句更重要，应该给正面，反正侧面都是跳轴的，用在哪儿都不舒服。我是想让您知道，我是个机器人。当然不是说不能跳轴啊，这具体分析。这表情切走的太早了。反而机器人这儿的镜头留长了那么几帧，这还是意识的问题。为什么有的片子能带入情绪，有的虽然没什么跳跃感，但是就像流水账一样，就是因为动作能剪得顺，和根据情绪变化来对镜头长度取舍，切点选哪儿，这也是完全的2个层次。这不是技术程度上的积累，是对生活的观察、感悟、思维上面的东西，这也是剪辑思维的一个核心。可能我这么表达不是所有人都能理解，我尽量在每个视频中如果涉及到都会用不同的方式去强调这一点。然后说回这场戏，如果跟着音乐卡点的话，这几个镜头还是顺的。脱机了，但我估计这儿是女主的近景，说你买了我，然后男主的反应，再切回来，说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这场就完事儿。好，显然这个片子是动作都还没接顺，但是它加音乐了，而且还是好几首，咱们也来看看。
这个音乐感觉是对的，这种搞怪的轻喜剧的这种。这个结尾，这个节点应该是一个定镜头，像完成了什么的一个留白，但是这儿它切了3个镜头，就有点抢。我们选音乐的时候选这种断点比较多的，这样比较好接，一小节一小节的这样。干嘛呀？我不是那种人，我是想让你们知道我是个机器人。脱衣服这段他又换了音乐，他在卡这个节奏，但是这个音乐对于抖音来说配这个画面有点平了，是正常的，但是没有刺激。这儿又换了一个性感的调调，说明他对音乐的风格选择还是有一定的意识的。但这儿这2个衔接都是硬切的，不接。接着趁热打铁来看我修改的那版。打开箱子这儿，我比上一版简化了。男主低头，他用手来打开箱子，箱子突然打开特写，和全景交代一下整体。女孩钻出来，男主愣住，这样一个引子就完事儿了。其实前面还有一个男主被惊吓到的近景镜头，表情是对的，但是没用，是因为动势重叠了。要是非要用的话，就是这样的。全景接这个，但是肯定得给一个女主的正面，不然后面的顺序都得调。这样的话，女主的镜头太短了，因为她接下来说话了，而且我觉得有必要给男主的反应留长一点，他要看女主一眼，然后再切走，看女主接下来要干什么。所以还是看每个人的取舍。我这样接也是因为没办法，拍的时候不同的景别相同的内容动作不一致，但是非要给自己找个合理的理由，就是前面全景男主已经吓一跳了，蹦起来了，近景就不用那么夸张了。然后注意一下男主的看的切点，我知道很多人都会在这儿切走，我留长了挺多，就是男主惊魂未定，还有点好奇，想往下看，和接下来女主的行为有关。男主的主观，其实这儿有个穿帮的动作。这2个镜头调换一下顺序就对了。但是我要接上一个男主看的主观，肯定不能是全景，当然也可以直接接这个镜头也是对的，咋都行，反正我是想把它脱肩带的特写放更前面，这样诱惑一点。反正就是提供几个思路，如果素材多的话，我们能组合的就会更多。只要我们知道自己这样组接的想法，到时候让咱们改的时候，如果可以说想法的话就说一下，不行的话就按你上面的人说的改呗。你干嘛呀？我不是这种人，这儿可以用重复剪辑啊，干嘛呀？我不是这种人。这种脱衣服的诱惑的，衔接处留长一点会舒服一点。回头看我不保留了，现在看节奏不太好，其实也可以切开，然后逐帧放大2下，来2次，
因为本身也是一个恶搞剧。我不是人，我把不是人放在了男主说我不是这种人之后了，因为剧本是女主出来就说她不是人，就很尴尬，而且前期也没有考虑特效的问题，我们没有办法做区别于机器人和真人的这样的效果。我不是人，这儿做了一个倒放，因为接下来女主的动作是拖到一半然后就不动了，就站在那儿，而我给这段往下拖的镜头进行倒放，就是穿回来的动作，其实也是给男主的一个这样的诱惑，因为机器人刚才拖的时候男主偷看了，我不是人，现在他又穿回来，这样的一个蜻蜓点水，不知道能不能说明白，主要也是因为素材不接才采取这样的方法。我是想让您相信，这儿做了一个鬼畜，因为女主是在表演机器人，并没有表情。然后前面我们也说了，没有考虑特效和机器人和真人没法区分，这样素材正常剪就会很无聊，因为剧情又是脱衣服这样的刺激的东西，所以就做了一点花活之类的。这儿叠加了一层重影，朦朦胧胧的相间。我是想让您鬼知道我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为什么做了一个这样的转场。我是想不管它，让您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然后注意男主的表情。我是想让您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。我是个机器人，让他反应一会儿。我能为主眨了人眼睛。做任何事情。男主的反应也是叠在不重要的话上面。这儿第一版是拉链，然后衣服掉了。这儿第一版是拉链，接着衣服掉了，最后给男主的反应。我是把男主的反应插在了中间。拉链，男主看到了什么？你们就自己脑补吧。现在看这个裙子掉的有点流多了，从这儿看。主要我是想把裙子掉了放在最后收场，这一场就结束。因为前一半后面还有一些不推进剧情的二人尴尬的表情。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我觉得无所谓，因为裙子都脱了，你们还想怎么样？结束了就不给你们看了。然后音乐的问题，当时改的时候，领导和导演就给了我一个要求，就是音乐一定要抖音，一定要什么场景给什么调性，要热闹带感，不要剪得像剧一样。开头这音乐是第一版里的。我觉得挺符合的，就拿了一小段，然后后面是《饿狼传说》的开头，其实整体是不统一的，但是他们喜欢，再整体看一遍吧。我不是人。我是想让您相信我是个机器人，我能为主人做任何事情。好，这一小场20几秒，咱们说了将近20分钟，又是超时的一期，同样也是完播率低下的一期，但是确实有很多必要说的点。其实我这样做视频比我在你们身边直接拿片子说要更花时间，所以如果觉得有帮助的话，还请你们多多互动，让更多人看到，也让我更有动力。我们下期还以同样的方式来拉下一场。